嗨，大家好，欢迎来到寿司快乐学 DOTA。因为DOTA 2的属性方面的东西已经有一点更改，在 7.13 的版本，在那时候已经改变了一点，所以它的属性计算法已经很大的改动，跟住英雄方面也是很多的改动，所以我会从这一集开始说起这个属性的方面啊，所以我会从基本面开始讲这方面的东西。不如我们直接来关慢，我们先说一说 SDR Hero 吧。等等，跳过去。等啊，我先跳吧。OK， 就我们进来游戏画面啦。背景音没有关系啊，没有掉没关系吧，因为我要比较专心跟你们讲一下力量英雄有什么特别。我们就选一个Tiny 吧。为什么我们要选 Tiny 呢？ OK， 游戏还没开始之前，我觉得应该要把游戏的声音Game Sound Voice 这个要关掉，因为不要给他们阻止到我们的沟通有杂音也是会影响到我们去理解一些东西。 OK， 首先我们的力量英雄，我上网找了一些本文资料了，自己打出来也是没有什么分别啦，所以我直接上网 copy paste 一下。OK， 这个本文资料呢，就是说力量英雄他是他的生命值和恢复值还有魔抗值这些都比起其他英雄会来得多 25%， 所以我们打力量英雄的时候，我们就是买一些属性的装备的话，会比起其他英雄多出一个 25% 的血量还有魔抗伤害方面的话，是没有影响的啦，是跟其他英雄他的本拿回自己本职英雄的属性是没有什么分别的，所以力量英雄就是有这样子的分别啦。OK， 现在我们就看回 Tiny 啦。 Tiny 本身是一个力量新英雄，跟住他力量新英雄，为什么我说 Tiny 是一个很血很厚的英雄，但是他护甲还是很低啦，因为他没有护甲，就是没有那个攻速。没有那个敏捷，所以他的防物理是蛮弱一下吧。假如是防魔法的话，他属于是一个很强势的英雄啦。其实我今天不是要说泰尼这只英雄，但是我就是想讲一个本身没有买什么装备的力量新英雄，他的血量都可以去到942，比起以前版本的话就没有这样子的效果，所以就是这样子。跟住还有，基本上我还要解释一个，就是我们这个ring 是补五回血的嘛。OK， 这个 ring 的补回血，因为它这个五回血，它会因为你的 SDR 的增加，它会这个我在下一个版本再解释吧，因为这个比较复杂，那个叫倍增法，倍增法的话我再解释。我们再跳去下一个 AGI 吧。因为解释 AGI Hero 就是比较好一点。 OK， 我们去选一只我们就选 AM 吧。AM 本身这只英雄呢，它的输出呢会比其他英雄是快了多少伤害啊。其实我没有太做功课，不好意思啊，我再上网找一些资料先。Prepare for battle。起手动作，AM 的话本身是比起其他英雄是会多出一个21%的输出啦。这个我不懂，要再自己讲没有了，没关系，我们讲回 AGI Hero 吧。来吧，我们继续跟住，我们就把刚才的本文资料再打开，这个就是敏捷的本文资料。在英雄里面呢，敏捷英雄是有一个
攻速多一个25%，就是讲怎样说呢？就是他一个敏捷就等于1.25敏捷，所以就是他会比其他英雄多出一个25%的攻速啦，就是敏捷攻速啦，因为他这个是要在敏捷那边得回来了，所以在这个属性双来讲的话 ，Animesh 还会打出比其他英雄的输出高啦。很多敏捷英雄他们的输出都会比其他英雄来的多25%，所以就是在他攻速方面啦，这我也不懂要怎样解释。各处还有护甲方面也会比其他英雄多出一个25%，移动速度也是。假如我在Animesh 的情况之下，我买上攻速装的话啦，本身 Animesh 它就会多了一个21%的输出，因为它的起手动作会比其他英雄是快了21%的。跟住还有它本身的敏捷攻速增加也会多21%。OK， 这样子我就都不多说了，所以就大概就说到这个敏捷，就说到这里。假如有什么不明白，还是等一下再讲，那个太早了。OK， 我们去换 INT Hero 吧。INT Hero 不好解释的话，我们应该是用Storm Spirit 会好一点。Storm Spirit。OK。OK， 我们在新版本里面，都会看到 Storm 的奥迪是增加了魔量之类等等的东西吧，所以也会要开回一个本文资料啦。假如INT Hero 买这个敏智力的话，它会多一个25%的魔量还有回复。假如它是 INT 英雄的话，这个本文资料你们泡色来看吧。假如你们看的话 ，OK。假如我们买一个 Y Stone 的话，我们 Y Stone 的是一个补 mana 嘛，所以我们每一个 INT 会乘2%，就是乘这个一 mana。在以前旧版本的是它有点变化，就是以前的我们智力是每一个智力是补 0.08 mana 调转，跟着我们 Y Stone 是补 100%。 现在我们是我们的 Y Stone 是这种补 mana 的装备，它是补就它要统一化，因为以前有分两种类型的补 mana 装备，就以前有一种是叫我们出的 N 是补1 mana 的，跟住那个 Y Stone 是补100%，跟住他们这两个东西都不能叠加，所以他们就做了一些改动，类似这样子的改动，可能是因为这个原因而做一些改动吧。所以现在这个版本，假如 INT 增加，它是以8%的百分比的比例来乘你的目前买的装备的补恢复魔量的装备啦，跟住你的魔量值的话。是也会比其他英雄来得多25%啊，可是回复魔量的那个速度也是比其他英雄快25%的，所以这个就是这样子的。所以 Storm 这些 mana 增加也是没有太大影响，因为现在的装备都是以这个 INT 来增加，就是说假如我买了一个加16 INT 的装备，我们就会得到一个多少心算值之类，622 ，OK， 是32%啊。就是说，我们假如我们现在补的魔量值，比如说我买了一个林肯吧，林肯的价钱啊，这个 OK， 因为它价钱比较便宜，但是血量没有增加，这个你们就要自己考虑。OK， 它本身是有一个补一个2.2嘛，所以。2.2 它本身有25个 INT， 再加买这个16个 INT， 所以就是41乘28%的话，所以它就是41乘28%的话，所以大概就是80 82%
82% 的回复模量，所以这个 2.2 再加 0.9 是说啊，我们的回复是3，所以3回复模量的话，再乘于啊，我本身的 INT 没有计算下去了，所以有点错误了。嗯、所以假如以装备计算罢了啦，三41个 INT 是81%的话，回复模量三个模量回复的话，大概是可以回复到5到6之间吧，啊，就是这样子。嗯，可是本身 Storm 的回复模量，我不懂有没有比其他英雄多啦，应该没有错的话，每只英雄的基本回复模量是 0.9 的。嗯，今天我就把这里说到这里了，因为影片都有点长了，跟着我没有剪接的关系。OK， 假如你们喜欢这样子不剪接的影片，是非常适合我啦，因为需要剪接，剪一个片大概要想片测都要花上3天到2天，又要找资料。所以这样子的话会不会适合你们呢？我或者比较方便你，或者之后的啊、之前我做的影片的话，我会重新做多一次。假如你们喜欢的话，我会把它做成精致，这样子把你们把影片分享给朋友也会比较方便。OK， 假如你们喜欢我的影片的话，或者有什么问题，或者想我家做得更好，或者是想你们想花比较短的时间收到更加多的资讯的话，跟我讲一下，因为这样子做的话可能会吃你们很多时间，我会了解这样子的东西。因为我看上网的资料，他们的影片都做到很快速度，直接没有人讲话。我也不懂啦，但是华语影片的话，这样子我不懂适合你们啦。Yes， 这样子的影片都花了你们12分钟去听，希望你们 OK 吧。假如你们喜欢的话，就给一个 like 吧。假如你们达到10个 like 的话，我会下一个影片我应该会讲倍增法吧。倍增法这个东西有分为物理伤害倍增法、物理攻速倍增法。我重新说多一次，就是第一点是攻速乘以普通攻击啊，这个是普通攻击，嗯、就攻速乘以你的 DMG， 就是你们的攻速倍增法，这个怎样去得到最大效应？跟住第二个东西就是回复倍增法，还有第三个就是你的攻速，第三个就是那个模量倍增法了。刚才我已经解释了，只是没有解释到很仔细，所以我下个影片可能会做这样子类型的影片。We are agreed。嗯，比较偏向数据吧。关注，假如偏向数据的话，应该都不叫快乐多塔吧。我还会可能会想一想要不要改名字吧，因为快乐多塔学的东西会比较简单，各种很随便就学起来，各种这个是比较数据面的啦。技术面我也不懂你们想数据面的学习没有，因为毕竟我不懂这方面啦。总之你们想学习的话，我都可以去教你们这方面的东西啊。技术面的话我也是可以教，但是就技术面的话我只可以把一些概念和想法说给你们听，跟着你们自己去思考怎样去运用这些想法。因为毕竟多大是一种游戏，跟着它的变化随时都不同应对，对方用着不同的方法，你不可能是用这阴阴的方法去吧。但是我本身是用这阴阴的方法吧，因为我不想用太多的脑。OK， 在这里我就结束啦。假如你喜欢我的影片的话，你再要在下面 like 一个给我吧。各注到10个 like 的话，可能我会尽快出下一个影片，因为这样子，就算我这样子没有后置影片，我都需要花一个15分钟来直接录制啊、你说不是很简单呢？就算 我还要去找上网找资料，因为我不可能把全部资料放在我脑里面，我都是找了一些资料，大概在游戏里面大概使用出来啊。假如你要我分析一些游戏，或者你有一些影片要我去分析怎样去玩，怎样去做要怎样去打好一个游戏的话，我可以跟你们讲啊，在心理层面要怎样处理一些问题啊。要怎样慢慢的上分，你不是很厉害，你也可以在一些地方的改进而导致你还会变到很厉害，或者你玩多大会比较开心。这个就是我
想叫多大的原因我也不懂啦，就基本我想把一些好的东西就分享给大家，就是那么简单。 OK， 谢谢啦，拜拜大家。假如喜欢我的影片就订阅我，还有 follow 我，我在 Hamo TV 也有直播哦。现在在2018年啦，我最后上一次最后一次做是上一年2017年的人马影片。假如你们想看我的影片的话，你可以按右上角或者左上角的资讯卡，我不懂在左是在右了，就这样子啦，拜拜。 Bye.